观众朋友好，这是一种歌。今天我们一起来聊一聊抽卡规划吧。我这个号是玩了小半年的，刚刚才满70级的无氪号。你们可以看到电池跟书真的是一无所有，非常非常的缺资源。在光追方面给黄泉抽了专属光追，其他光追就一言难尽了，基本上都是换的。常驻池歪了一个瓦尔特的光追是没啥用的，这个号还是比较飞的，想要啥就没啥。四星光追也不歪点实用的，555连一张都没有。实用型的光追要么就歪一张，要么就一张都不歪，要么就像晚安与睡颜这种抽专属光追的过程之中歪到了下位，你说有用吗？啊，就有用的有限的感觉。角色方面，总共才六张限定卡。这个号是开服的时候随便登录了一下，当时抽到了一个灵命的希尔，然后就雪藏了四五个大版本吧。1.4 末段将近 1.5 的时候回归，后面就基本上按照我的视频里面的抽卡规划进行抽卡的。卡夫卡是复刻的时候抽的，这个号真的是蛮飞的啊！常驻池就歪了燕青跟瓦尔特，前期就真的很一言难尽了。最近倒是歪出来了基子和克拉拉，但是我想要的明明是白鹿跟布罗尼亚呀，这个号超牛的，就你想要什么角色什么光追他就不给你歪的。然后大家可以看看霍霍拿的是活动光追林加林，卡夫卡也是免费的光追兑换的，除了黄泉林加一之外，你们可以看一下这个黄泉的面板也是只有70+140的样子，黑天鹅也是商城就可以兑换满的光追，软妹用的三星光追，希尔也是黑塔商城换的，大家可以看看这个希尔的练度啊，80+150，用的仪器还是2+散件，够不够耐民，够不够耐民啊。刚满70级的号，因为体力也没有多少嘛，大部分的角色行迹捉襟见肘，光追也没有资源拉满。可就算如此，我这个号在能够凑齐8个80级的角色之后，也是同样齐齐混沌满星的，虚构也是齐齐都满星，就包括前些天刚更新的那一期最新的。老实说这个仪器真的很难民啊，连主 C 门的仪器都还很烂，就不要去谈什么刷封套之类的异想天开的事情了。现在的情况就是我连希尔的仪器主属性对的好一点的都找不到，才被迫使用散件的。可但是就算如此，你们可以看到用我的方式去抽卡的话，这个号是远没到70级之前就已经开始连着5-6期满星了，就包括最近被抱怨的很多的水温上升的最新一期混沌，这个号配置真的不怎么高啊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这个阵容，资源真的太紧缺了啊，直接跳过了半年多的体力和抽卡资源，真的是尤其是体力资源啊，少这么多就有一丁点儿挑战，真的啊，大半年的抽卡资源和体力资源啊，天哪！如果这个号多玩半年的话，我跟你说，多半现在都已经带着封套拿着55去刷灵梯了。但是即使如此，即使顶着这些难民仪器，连着5-6期都满星了啊，我觉得基本上这个号其实也已经深渊自由了啊。就我来操作的话，肯定是深渊自由的，就更加不用说在座的各位，如果一直有参考我抽卡的话，你肯定混沌跟虚构打起来一点压力都没有的，而且我跟你们说啊，之前我在动态不是发布了一个投票嘛，我说你感觉新的混沌记忆怎么样，大家都说就是外面看到的风评都是说什么水温上升实在太多了，受不了了，要爆炸了什么的，然后居然在我这个频道，你看看往下看啊，这个 26% 月卡档只剩下1-2个回合起码不用凹，占比还不少的，然后最低的那一行太简单了，月卡档都随便脚打剩下4-6个回合，这个什么鬼嘛，我当时就说你贵频道的水平是不是太高了一点，外面明明都是什么水温升高我要爆炸了，事实上就在我的国际服频道回收了超过10,000份的投票啊，居然也有16%的玩家觉得月卡档脚打随便剩下4-6个回合，我当时就觉得有这么简单吗？然后我就用这个仪器本身配置也不高的号无氪号啊，打满之后就觉得哦，难怪啊，难怪啊，你们如果是完全按照我的规划去抽卡的话，觉得很简单也是很正常的，没办法，不怪你们，要怪就怪我太懂，都怪我让你们玩游戏又失去了一份乐趣，不管是原神还是星穹铁道，你跑来关注我，我都会把你们的游戏搞得一点意思都没有。我的抽卡是属于那种长期性规划的嘛，我擅长洞察角色长期保值的机制。事实上这个无氪号啊，我跟你们说现在我最痛的地方是哪里，大家不妨把视频停下来5秒钟一起猜一下，发散一下，5、2、1，我相信游戏理解好的人肯定看出来了，这个号如果有银狼就是纯粹的爽号，就仪器都不用变的，我跟你说啊，要是我有一个0+0的银狼，这一期开个自动就随便过的，我跟你说，可就是没有，没有银狼就很痛，你知道，因为这里存在连锁效应啊，本来斗的对黑卡再加上软梅和霍霍，上半很好打的，哎，然后呢下半黄泉再加上龟奶芬和佩拉啊，再加上那个练度就有点痛，主要是连龟奶芬都是临时拉的、啊、仪器行迹都是总之几个老婆共用一双鞋子穿同样的衣服，然后各方面表现就比较痛苦了。实际上啊，银狼起码它可以捡垃圾就可以发挥自
己的作用啊，这个跟佩拉呀、停云呀、布罗尼亚都是这样的嘛。啊，当然这也不过是权宜之计啦，你当然还是希望伊朗有个160、170速度的风套的，再加上温瓦克，然后双爆还有50加80。是不是感觉太极限了？就因为没有银狼，于是呢就不得不把豆豆队拆开来用，把豆豆队拆开来用呢，另一边就肯定会出现问题的，所以又没办法，只能把西路瓦拉起来。要过不难，思路我当然也有很多，只不过资源实在太过于紧缺了啊！真的，但凡有银狼在下半的那个沙金木桩，随便扫的，就是扫地那样扫掉，爽局，纯爽局。事实上，有银狼的话，就哪怕上班用希尔，我也能打了。你们也看到我希尔是用的散件的，布罗尼亚没有。花火没有，浮旋也没有，专属光锥没有，量子套也没有，真的软没看到都叹气，哎，真的有点烦。所以我打了几局之后就决定调整思路了，还是比较简单的就满星了。相反，一旦有银狼上班，希尔就激活了，就哪怕这么难民的仪器也激活了啊。反正以我的实战和排轴能力是绝对不可能出任何问题的，没有银狼这么难民的希尔，我也就多打了一回合嘛。就我当时打完之后感觉挺意外，居然还是差点打过了，只不过我当时的判断是已经挺极限的，所以不想去凹了，也有点懒，就想着要不等知更鸟吧，哎，其实就是懒。像那种霸王龙这种强调破盾的元魔啊，那停云跟艾斯达的破盾能力这一期就是明显被放大了弱点。上半希尔只要有银狼带上软梅，生存就用林可就可以了。下半用黑卡全马带上霍霍，哎，真的就是纯爽局啊，真的很痛。你怎么想这个离爽局就差一个角色了？这就是为什么我在最近的视频里面反复这样强调，我说银狼复刻是绝对可以抽的，只要他新手任务开始前愿意端上来。你们要考清楚啊，我的结论是完全基于实战的，而且是基于切实的玩无科号的真实体验以及优秀的大局观和操作的，不是塑料强度党们口嗨几句使用率就可以说得过去的。有些角色塑料强度党你们不会玩，我会玩，这就是差距，知道吗？来，大声打弹幕，我知道了，董老师，下次不敢了，我不会再用九流的游戏理解去辱角色了。 Come on， 大声点啊，我已经把耳朵放到麦的旁边了，大声点。实战就是实战啊，它是客观的东西，没有什么好口嗨的。事实是你现在给我这个号补一个零加零的角色，我想不出有明确的比银狼更高战术价值的，就是瞬间整个号变成爽号啊，上下两路都可以随便无缝插入 carry 的，花火都做不到啊。花火因为它不能够跟灵命的黄泉组队嘛，还想不上生存打打灵梯啊？就这种号啊，这种体力资源，这种主 Z 面板，封套速度只有100出头啊，55一张都没有，你要不要试试？另一方面，花火跟豆豆队相信又不好哦。对，我为什么这个号没有抽花火，原因是因为这个是我第三个号啊，是属于活动都随缘的那种，所以在抽卡上面选择了每周刷魔女宇宙的时候时间最快的方法，所以抽了零加零的黑天鹅啊。实际上我还是建议你们抽零加零的花火，相信我啊，长期来看什么卡最保值基本上都是被我笑到最后的，像我这种抽了黑天鹅之后跟你说要抽花火的才是最可贵的啊。当然啦啊，一加零的黑天鹅我还是强烈推荐的，只不过月卡党不一定有这个资源，有氪金资本的玩家很建议投资黑天鹅，高配的话在六命之前黑天鹅都是体验上遥遥领先花火的。一加一的黑天鹅能够带来的游戏体验上的提升啊，综合提升比二加一的花火还要多。哎，花火就是老毛病了，哎，量子队的全都是打不了自动挡的，要么就是出伤方式比较墨迹啊，你摆一个动画砸一下眼睛，队友才刚上来，然后花火再开个大戴个面具笑一笑，这边主 C 可能还没出手，隔壁卡夫卡蹦一声都可能已经打完了，因为黑天鹅是真正的零时间成本挂 DOT 和挂 debuff 嘛。DOT 队现在综合体验太优秀了，出伤很快又能对群。黑天鹅零加零的话主打个大世界体验吧啊，反正混沌攻坚肯定是表现不是特别优秀的。哎，我这个号希尔真的是日子过得太苦了，抽卡跟刷仪器都很飞你知道吧，就连刷那 DOT 队给希尔抽个二加二那种十二攻击力的那个 DOT 套的那个暴击衣服都没刷出来，可就算这样希尔打上半也就超了一个回合啊，而且一路过来啊，68、69的时候，前面几期还是希尔在打满的嘛，那个时候也没有黄泉，没办法啊，这期上半确实有一点强调破盾的情况之下，希尔带一群童鞋练渡海难民肯定是不好受的，而且这个号机子才刚歪出来，黑塔就更加不用说了，肯定也没啥仪器的，所以不客气的说，这个虚构齐齐能满星，基本上希尔的功劳是占了一大半，所以难怪每一期 RB 上面都有一大堆零加一、二加一的希尔拿40000分的。
视频了。那他们给希儿刷了仪器是很精良的嘛，又有成熟的封套，又有正确的队友。最近有不少玩家嘛，就玩星穹铁道，我看玩的是挺焦虑的，什么水温太高呀，不能跳过角色呀。他们的观点是，他们还是更喜欢原神那样设计十个角色，七个差强人意的，一个人权卡，一个亲儿子，再加上一个亲儿子的专拐啊，就更喜欢这种模式，十个里面只抽一个，哎，还是这样的游戏我比较喜欢，就让我觉得挺奇怪的啊。玩原神的时候，不是大家都希望角色一碗水端平的吗？至少据我所知，没有星穹铁道之前，大家的主流的声音应该是这样的呀，就原神之后你干嘛不把水端平啊？为什么不能够人人平等啊？凭什么只优待你的亲女儿亲儿子啊？怎么有了星穹铁道之后，又跳出来另外一波人支持君主制了呢？这个现象老实说挺有意思的，这说明了米哈游怎么做都会被人喷。但是我要表明我的立场啊，我不支持原神那一套对角色差别对待的设计模式。氪金手游会有数值膨胀是很正常的，我不仅完全理解，我也自始至终不期望警员可以打赢黄泉，因为一年过后氪金手游完全数值不膨胀，人家也不是出来做慈善的。但是至少在某一个时间段啊，在一个周期里面，你设计的角色大家要有自己的发挥的空间，对吧？有些角色稍稍耀眼一点无所谓，但是至少要让玩家们看到你的努力，而不是哎，反正这个角色他也不是我们的重点推销对象，那就往地上一躺，对标 1.0 角色。事实上星穹铁道他角色出的真的这么快啊，跟起来这么费劲吗？连我这样的号，这个仪器完全没有成型，主角还贪玩拉到80级了，桂乃芬啊西鲁瓦呀都拉一拉，林可也是80级的，那些骗成本用的灵梯神器55之类的我又一个都没有，封套也没有刷，刷了也没用的，反正练度这么低，你去上那种没生存的肯定也是被暴打的嘛。我不也玩的挺好的啊，你要是按照我的口风来抽卡，我跟你说这个混沌就跟玩的似的，到时候你就跟那个 16%17% 的啊月卡党用脚打还能够剩下46个回合，你就是其中之一。我跟你说，在此之前我不是推荐月卡玩家们 all in 黄泉吗？你想想我这样的号都能够连着很长一段时间都一直在满星了，那半年多的金数跟体力给我的话啊，我跟你说三金就足够了，我会选择一个0+0的银狼，然后再另外两金给黄泉拉到2+1，没毛病啊，不用氪金，无氪啊，真的就无氪。之前的视频不是有一些金刚葫芦娃吗，在硬说什么东哥你不是说黄泉要2+1 all in 的吗，怎么又0+1了？你要是能够拿下2+1你就去拿下2+1，该不会有人觉得能拿下恶魂的黄泉亏了吧？天哪，什么游戏理解，难道你还质疑2+1的黄泉的战术价值不成？如果没票的话还是建议0+1就行了，你抽雷电将军赌着赌着赌到一命，你不是有点不太聪明的？事实上你现在拿下一个2+1的黄泉，比你现在开始往后抽一大堆0+0的主 C， 那些萨姆斯特主 C 绝对要好多了。就是你从长期的保值性来说的话，因为它是明确的版本之子嘛，所以我才会这么说。就甚至抛开主 C 来说，哪怕你祭天掉一个0+0的生存，在我看来还别说同样是赚的。之前就有一个玩家问我，他这个 box 要不要抽沙金，他只有一个限定生存啊，是霍霍还是浮泉来着我忘了，然后我瞄了一眼他的黄泉是2+1，哎，那好家伙，最好的进攻就是最好的防守，当你有2+1的黄泉的时候，敌人根本就活不过两三个回合，能有什么太切实的生存压力？用白鹿随便撑一撑，还带一次复活，早点把敌人杀了不就简单解决了吗？这个原神的老玩家应该早就有所体会了吧，敌人有再恶心的机制，他只要放不出来那就是屁，杀虫呀大颜色呀，恶心不恶心？科老的运钞车阵容啊，上来不是灵动就是移动的，不给你这个机会你知道吧。星铁也是一样的呀，就打比方说这一期下半那个仙舟小仙女，她不是会锁你血条吗？你有个2+1的黄泉，我跟你说啊，基本上就是这样的，那她刚开始施法，然后回头黄泉就把她整个人给扬了， debuff 她就根本放不出来。所以老实说，这已经不是说你可以祭天这么一两个0+0的主 C 来换黄泉的命座了啊，你就算是哪怕祭天一些限定生存其实也是值的，就更加不用说我这个频道有不少玩家都是氪金玩家嘛，你反正如果都要氪金抽角色的话，你就不要去抽什么恶命的，反正有不少主 C 恶命其实是挺一般的， all in 黄泉懂的都懂。如果是月卡党能 all in 到2+1的黄泉，恭喜你啊，真的要恭喜你。我怕是怕在有一些人不自量力啊，而且我这幅图是基于一直在抽卡的，一直在抽卡的规划肯定是捉襟见肘一点的，你要是忍得住中间删掉几个人，你现在也完全可以达到2+1的黄泉了，只要你不要0+1的黄泉，手里看着180抽啊，算了一下期望够啊， all in all in 这种就是。然后偏偏他第一次小跑底他不歪的你知道吧，80抽一命，然后第二次就80抽歪了，最后在卡池关闭前算了算，还差20抽，还差20抽，还差30抽，阿敏
knows me 还有，然后玩了超过半年的一命的雷电将军，这种就真的算了啊！你们都知道我以前是做过交易员的啊，所以我所说的 all in 是带有科学态度的 all in， 你听懂了吧？交易员的哲学是能够赢的地方 all in， 而不是在能够输的地方 all in， 听懂了吧？啊，当然了，我相信肯定也有很多欧洲人啊，看着我的视频就真的明明票子不够，但是黄泉就抽到二命了，我也确实只能恭喜你们，但是我是不推荐的了。黄泉的一命在进阶篇的视频里面已经明确跟大家说了，是属于那种很不错很 nice， 但是单独抽一命的话，我想了想也不至于用亏来形容，但是真的一点都不赚。这你来看我的视频了，你来看我的频道的，我肯定是确保你赢的嘛。你看前面的投票比较轻松和太简单的玩家占比这么高，你就知道我这个频道真的很多观众都是萨姆漏电赢麻了。不过这样真的没意思啊，像我前面都说了，那个号你只要再给一个零加零的银狼，把新手任务给老子补了，就已经是个纯粹的爽号了。哎，那白银的体力就当送你了。如果再给什么花火呀、浮旋呀、黄泉再补到二加一，我天哪，这游戏就没意思了。我这个前面不仅仅是金数问题了，正如我说的啊，体力其实也是很重要的。所以我真的觉得啊，很多玩家应该玩游戏的时候把心稍稍放宽一点了，觉得心胸铁道角色出的太快呀，不能跳过什么的。反思一下你是不是抽了太多没必要抽的角色，不然的话我自己亲身体验下来啊，就按照我的抽卡规划只给一半的金数一半的体力，每期满星满的也是蛮顺理成章的。你们要搞清楚啊，我给你们推荐这个那个角色要抽，不是说你一定要全部抽了才能够满星呢、啊。我给你们推荐的是最优解，是120分的答案，但是星铁的这些深渊它只要求你考60分，你随着后面金数也好体力也好累积起来了更简单的。真的我觉得金数其实反而说明不了什么问题啊，最重要的其实是仪器啊、练度这些东西啊。你像网上很多视频什么一斤两斤三斤的，哇，好牛逼啊，打开面板一看，背包里面三张满叠的555 170速度的封套，还能抽出两套不加双爆光锥，主 Z 的面板却是80+200。就看着这些所谓的低金平民视频，不知道从哪里开始吐槽，你们知道吧？总之练度是很重要的了。这些账号的无形资产啊，累积到一定的阈值之后啊，其实是打起来会轻松很多很多的。这个非洲号系列连2+2都凑不出来，好吧，杨公。不过不管怎么说啊，这个无氪号我也会持续的给大家评估低配的角色，确保我的抽卡推荐是没有问题的。如果照着我的抽卡后还觉得打的有问题的话，那问题也不大，多看一下我视频，提高一下游戏理解呗。很多时候可能就是上阵容用错了呀，手法错了呀，覆盖搞错了之类的。你像希尔跟银狼，我敢保证很多人用在手上跟我用出来的感觉是完全不同的。很多时候实战什么时候是最佳的动作，要怎么去赌，怎么赌的成功率最高啊，这些都很吃临场的判断，也是需要一定的时间和实战的累积的，是没有办法的。但是相信我啊，所有的小灯有一天都会成长成老灯，不过就是一款游戏罢了，又不是叫你 LSAT 考满分，对吧？小问题，跟着我走，吃大肉，拳打策划，脚打满星。来 everybody， 把太对了打在公屏上，保持关注 Steam 一键三连关注我们频道，后续每天都去更有含金量的游戏资讯。